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萝卜和他的朋友。格尔木市，青海省海西州下辖县级市，海拔2800米，地处昆仑山北麓柴达木盆地的南缘，青藏高原腹地。青藏、青新、敦格3条干线交汇于此，是青海连接西藏、新疆、甘肃的交通枢纽。格尔木人口20余万，也是青海西部最大的城市。我们在这里做好了休整、物资采购，当然也包括做核酸，然后向北出发，按计划开始可可西里地区3江源的行程。离开格尔木，沿着 G109 金拉线及青藏线行驶，地势逐渐抬升，进入了黄色的山地地貌。道路右侧这条绿色的河流名为昆仑河，这里的山丘不再像之前雅丹土丘那样或低缓或孤独，而是一层层横亘绵延，更是望不到群山的尽头，因为这里就是昆仑山脉了。昆仑山脉又称昆仑之墟，是毫无争议的中华文化第一神山，号称中华龙脉、万山之祖。从地理上解析，昆仑山脉沿着青藏高原北部横贯2500公里，平均海拔近6000米。更为夸张的是，山脉宽近200公里，面积达到50多万平方公里，也确实是中国西部山系的主干山脉。进入昆仑山脉，也就进入了可可西里地区。旧桥竟然还修了2个碉堡，以前这是去西藏的。三岔河特大桥、青藏铁路、天路。不好意思，有人乱入了。继续向前，有一座道观无极龙凤宫，我就略过懒得介绍了。只是从这里沿着昆仑河走辅路向西，就会进入到野牛沟。野牛沟因为沟谷中发现了3000多年前的野牛图案岩画而得名。而沿野牛沟100公里的尽头，就是我们的目的地昆仑河的源头黑海。我们在之前的视频中简要介绍过中国的4大无人区，我们现在前往的就是可可西里的边缘地带。有朋友在视频下方评论过，怎么无人区也有人呢？还修了路之类的疑问。其实无人区的释义就是不适合人类居住或者没有人类常住的地区。而现代因为旅游、交通、科考、生态保护等等原因，中国大部分的无人区内也已经有了少量的基础建设。真正不可踏足的，只有法律禁止的，也就是以西藏羌塘、可可西里、阿尔金山为主的野生动物自然保护区域了。其中限制最为严格的就是可可西里。网络上有很多人因为是无人区而称可可西里为生命禁区，而实际上这是完完全全错误的。广义的可可西里地区包括了中华水塔、三江源。
是水土资源、野生动植物都非常丰富的地区，可以说是华夏生命的摇篮。只因为高原苦寒、气候多变、交通阻塞，所以才没有人类定居。在野牛沟自驾，一开始还都是牧区，有很多牧民放养的羊群，以及季节性的毡房。随着深入，人烟消逝，就可以在路边看到很多野生动物了。我看到了就有藏羚羊、岩羊、野驴，全都不怎么怕人，只有在我们接近了，它们才会突然撒丫子跑开，然后跑出一段距离，又好奇地回头望着我们，就像东北的傻狍子一样。这边5只野驴，这边一群藏羚羊，就在路边。我开过来，他们也没跑多远，就在那像傻狍子一样看着我。这个也是，这边还有一头落单的。昆仑山脉，这边是外侧的，这边是里侧的，然后中间的一个河谷。我们放大一点看。嘿，傻狍子！这野驴还是警觉一点呢，藏羚羊真的像傻狍子一样，屁股好白呀。傻狍子过马路，哎呦，跳，跳，跳，再来一个，跳，哎呀，这个不行，看我干嘛跳？另外，路边每隔那么远都有野生动物观测台、保育站等简易的设施，这一切都足见野生动物保护工作的成效。所以在这里，我就直接去西王母瑶池，不飞无人机吓他们了。可是我这大老远的过来，不航拍一下心有不甘呐。回来路上还是要拍一拍的，之前就当我没说过吧，毕竟保持着对人类的警惕心一定不是坏事的。古代神话认为昆仑山中住着一位神仙西王母，是道教的正神，与东王公分掌男女修仙登隐之事。值得一提，这里的西王母并不是吴承恩《西游记》宇宙中的王母娘娘，自然也不是玉皇大天尊的夫人，而是豹身虎齿、蓬发戴胜，由2只青鸟侍奉左右的狂野形象。而昆仑源头的黑海则被传说是西王母的住所西天瑶池。西王母瑶池海拔4500米，由昆仑山脉的冰川融水汇聚而成，从这里发育昆仑河，一路向东流淌，冲刷滋养了野牛沟，也造就了穿越昆仑山的自然通路。我们来到的时候，瑶池湖边有白色冰块覆盖，和黑蓝的湖形成强烈对比，很具有美感。如果是盛夏，冰雪会完全消融，湖边也会覆盖着绿草，盛开缤纷的野花，野生动物们也都会汇集于此，那时才是真正的西天瑶池。可可西里地区因为其中部位于新青藏3省交界的可可西里山而得名，其中可可西里无人区，也就是可可西里野生动物保护区，是位于可可西里山以东，无数冰川河流在此汇聚，形成了很多美丽的高原湖泊，它们大小、形状、颜色都各不相同，如同大地上破碎的彩蓝玻璃一般瑰丽。在卫星地图上看，西王母瑶池只是可可西里边缘的一个较小的湖，但却是颜色最为深邃湛蓝的湖，所以本名为黑海。从这里也就不能深入了，那里面是野生动物的专属领地。按照原计划，我们将沿着 G109 青藏线北上，于不动泉站点位置向东，转往玉树藏族自治州，继续探访三江源地区的雪山、丛林、河谷，其中的野生动物的踪迹，以及深山藏族小县城的佛教文化。
这一切本该是顺利通畅的。然而，视频的最后是回程途中野生动物们的空拍身姿。我们下期再见。你有多少只羊啊？1000多只，厉害厉害厉害！住在这个里面还是外面的？哦，就那上面的。它这里有个母包。哦，哦，那我们走吧。再见。关注我的行程，开始你的旅程，身体和心灵总有一个在。